很真的哦。他说好，那他就把身上的衣服全部脱下来，就光溜溜的这样属于好，那现在全部给你，从今以后我就不是你的儿子，那就这样走了。哎，对，那所以他的这个他的信仰很简单，就是说到做到。好，这很简单的事情。然后他就完全仰望上帝的供应了，然后他跟他跟随的人就祈祷为生了。以前那个修道不是这样的，以前修道是你这个哪需要祈祷，人家就会贡献过来，他就是挨家挨户敲门，啊，就是祈求那个东西，而且他就规定他后来所有的跟从他教师不准拿钱，就你只能拿东西，就食物，食物吃的话就没有了，你会继续乞讨，你拿钱后来藏起来，你后来就买别的东西。就是只能拿食物，对，然后就劝人去募款，然后去修补教堂、传福音。而且他本身呢，他对中世纪后期有一个很大的影响，就是他是很爱自然的人。好，那甚至传说他会跟那个动物讲话。他有一次就是传回到他家附近一个村庄，然后村庄常常受到一个野狼的骚扰，那个野狼非常的野，然后一般人根本制服不了他。然后但是他去的时候，他就刚好那个狼出来，然后他就对那个狼说话，说：“狼兄弟，你不可以这样对我的熊，啊，因为我是神的使者，然后你要听我的话，就跟那居民说，这些居民呢会把你要的食物放在这里，但是你不准去骚扰他们。”然后那狼就好像听懂了，然后就跟他像狗一样这样，乖乖，所以当时那边现在有一个这样雕像，然后他也就对那个鸟啊就讲到就对鸟讲，他不是跟人讲，他对鸟讲说：“鸟啊，你要感谢上帝啊，给你那么好的有翅膀有羽毛可以飞翔，然后又不用做窝哈，然后就可以到处找虫子吃这样，所以你们要专心赞美他。”啊，就是对鸟还有对太阳啊、月亮，这有人觉得有点神经病，就是他不是只有对这样，而是说他有那个感动的时候，那他走到那个山野啊、林间啊，他就是觉得那个都是上帝的创造的一切，啊，他觉得他跟他们是有沟通的，但他也跟人传福音，啊，有这个很好的见证啊。然后所以说，他所建立修会就是法兰西斯修会，就强调以完全的贫穷，就这个反正你这修会所有的。原来修会都是要完全贫穷，不过到那时候已经很多腐败。可是他们的修会就是说，反正你不管怎么样，从头到尾就是完全的贫穷，而且要去乞讨来维生。啊，那所以说是对当时修会有很多的一些提醒。那有本书大家可以去买，就是叫《灵花》哈，《灵花》就是记载他的一生哈，还有他跟随他的那些人。我觉得想讲他的故事，不是时间不太够，很有趣，很有趣。他有一次。我要讲，他有一次他跟随他一个修士叫利欧，跟他说：“利欧，我告诉你啊，如果有一天呢，我们成为别人看我们觉得是很好的人，好，然后能够因为我们而认识上帝，好，你要知道这不是最好的最完美的喜乐。”然后他说：“哦，好，他就记下来。那走一走呢，他要告诉你，我告诉你哦，如果有一天上帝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可以看见上帝的，就是看见上帝的形象，然后看见听见天使的声音，啊，这都不是最完美的喜乐。”哦，好，写下来。然后他还走着，再告诉你说，如果有一天上帝给我们有能力去医治很多的人，然后让很多人都可以好起来，很多这个荣耀，很多人可以信主，这都不是最完美的喜乐。啊，就大概讲了4、5次，然后他说：“拜托，那你到底怎么是完美的喜乐呢？”然后他说：“我告诉你，啊，你要听吗？什么叫最完美的喜乐？就是说，如果我们2个去敲门。”就敲门说，到一个地方敲门说：“哎，请你给我们东西吃哈，然后我们要去修补教堂。”然后结果出来的人呢，是一个那个恶棍啊，就是等于是保护那个家族的人。说你们这一群人就是根本好吃懒做，什么事情都不做啊，然后你们都是假的信仰啊，把他踢出去啊。如果这样被踢出去，然后我们再去敲他们。然后我们心中还是存着感恩，说还是向他解释，然后结果他还是不相信我们，然后反而用很恶毒的话咒骂我们，然后甚至拿鞭打我们，然后我们因此而觉得为主的名受辱而喜乐，啊，因此而觉得说还是宽恕他，而且还很愿意继续的向他解释信仰，让他知道说这个不是他们所讲的，而且也承认他所讲的一部分是真实的，就是我们的确是不配有的人，啊，当你能这样的时候呢，你就是有真正的喜乐，啊，
所以你知道，他是这样想的，他是真的是这样做的啊。所以这个人是很奇怪的人。那这个在当时我和当时风气完全不一样啊。那所以他为什么在新教里面也是非常受到相当的尊重啊？因为他是真实这样做下去的。那在当时还有另外一个姐妹啊，跟她是同一个村庄的。那姐妹，谢谢，克莱尔啊，她是生处于一个贵族家庭。那她其实也是很愿意爱慕神、追求主。那实际她家里，因为她长得很漂亮，然后早就想把她定好了，要把她16岁就想把她送走。可是她一直都不想要结婚，她一直觉得说她应该要为主而贫穷。OK， 然后后来呢，她18岁的时候，就是因为那时候法兰西斯已经出来，已经在当地已经小有名声，她觉得她很羡慕，然后她就那一天呢，18岁3月的某一个晚上，就自己偷偷的从后门跑出去，然后就是跟随她。然后后来呢，那个就法兰西斯就请她。就是带领修女会，就是男生嘛，男生就他带，女生就他带，好，然后那这两个关系不是像你想象中的那样，好像说什么互相爱慕什么，不是，他们就是这个属灵上面的互相的自由哈。那事实上，法兰西斯看出他是有组织能力的，因为法兰西斯就是很随性的，然后就是他没有什么组织能力的，所以那这克莱尔不是，克莱尔是心是很细密，然后就请他来协助。建立那个修女会，而且他后来建立40几个。然后后来那时候一开始他出去要做修饰的时候，他们全家都反对啊，然后甚至全家就找人去找他。等找到他的时候，他就在一个那个教堂里面，但是头发已经剪短，然后身上已经穿粗衣服，然后穿草鞋，根本就抱着那个讲台，就说我不要走，然后所以他家人才对他失望。可是后来呢，因为那克莱一直的去就是做这种服务贫穷人的工作，后来也感动他自己妹妹阿姨。母亲也后来也加入，所以对当时来讲，在中世纪后期很多的修女已经开始进入到属灵的工作里面，就以前都是男性为主，那到中世后期的时候，很多的女性就开始加入了，很多的很好的一些属灵书籍也是从女性而写的，就跟他有影响。甚至他们两个有一次我看一个故事，我就很感人。你这样，他是说什么？那法兰西有一次，他就是为一件事情困扰，因为他觉得他很喜欢祷告。他也很喜欢传福音讲道，可是这两件事情很难，然后时间很难同时配合。他就想说到底该做什么，然后他就很多挣扎，他就说好吧，他就请他一个朋友说，请你帮我去问克莱尔，还有另外一个另外一个同事忘记叫什么名字了。他说你去问他们两个，请他们为我们祷告，然后把答案告诉我。然后就好，他就去问，然后过了半个月回来了，然后他朋友回来的时候，他就说来，先不要讲。OK， 先请你吃饭，你辛苦了啊，帮他洗脚，然后吃完饭之后，然后请他到森林，因为他们都没有教堂，那向森林坐好，然后他就跪下来说：“请你告诉我，上帝要对我说什么话？”然后说他们两个同时都有感动，觉得你要去祷告，不然你要去传道，因为上帝呼召你出来，不是只是为了你自己。然后他说谢谢，起来，我们走吧，就这样。就没有第二句话，我们就走了，去传道，就是有时候我是觉得说，很多东西也许时代不一样了，也许很多原因，但是更可能是因为我们心里太复杂了，它就很简单一件事情，然后就真的按照他上帝对他感动而起，然后所以最后是带来很大的影响。好，那这个就请大家回去想想看你有没有认识神父或修女的？没有，有机会认识一下那他们的修行方式和我们不太一样。那因为介绍这本书属灵操练比赛里面也讲到很多是中世纪时候在修道院里面所有的一些操练那也许对我们有很大的启发。那最后剩10分钟的时间呢，不好意思，我可能要多讲，就是再讲一下。那这个部分我就稍微比较快一点，就是神学上最大成就是中世纪的士林神学它主要强调人可以凭人理性认识上帝的存在所以说它基本上把人理性高举到某一个程度了那而且在当时的解经呢，就是用所谓的4重寓意解经就一段经文呢有4重意思然后用这种方式来丰富它的内涵。那12世纪之后，当然也因为这4重寓意解经的结果，就把一些东西，把一些不好的思想，像变质说圣母崇拜、圣战，然后炼狱，这些就是从他就觉得读圣经就读到这些东西。那什么叫4重解经呢？就像耶路撒冷，
大家一定听过或者这样讲，你听过那耶稣讲那个种麦子、种撒种比喻，对不对？然后说长起来之后，如果你看一些解经书啦，他会说有飞鸟进来，飞鸟的话可能代表说不好的东西就是教会受到一些不好的诱惑或什么的，或者笑代表不好的东西或者是耶路撒冷代表什么什么东西什么东西，这种的寓意解经。那这个后面呢有一个表我可能下一次才会讲，因为下一次我们讲到其他的派别。你会看到整个在基督教历史上有寓意派、灵修派、智义派、正统派、自由派这类的不同的解经方式。就对一段圣经它的解释，它强调重点不一样，就表示我做的这个不容易。那它有一些主要的原则，然后它有它的优点，还有它的一些缺点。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如果准备查经的时候，如果没有这些基础的话，你看特别是网络上一些东西它就是明明是某一些的，但你不知道，还要以为圣经就是这个意思。其实这是它，因为它有不同的派别。那大部分基督教是以这个新教是以智义派为主，强调智义的文化历史的背景，来正确来解释它的经文。然后但是呢，我们也看到很多灵修或是新正统派的一些解经，这个在华人教会比较少看到，所以大家不太熟悉。然后但是偶尔你会看到一些所谓寓意解经。那这些呢，都是代表说教会历史上对于同样一本圣经都有不同的解释方式。那后面有一个例子大家回去试试看。我们讲一个例子，就是一个作业列王记4章1到7节，以利沙给寡妇变油这个例子，它后面有5种不同的解释方式所以你可以看看每一种都好像有道理但是它是代表它不同的派别，然后回去大家可以看看，如果你能分辨得出来，这样的话也许就以后就可以来带查经好，那但是最后呢，我讲到说当时的文化思潮有一些改变，因为在文化上来讲，因为在前期的时候都是只是保存为主所以说那时候的文化，那时候图你从图就可以看出来，它基本上没有什么生气那个圣人都会有一个圈圈然后就很平面没有什么立体感那这样的话，就是但以宗教为主，就是说你只要讲一个宗教的主题，有道德性主题，他觉得就是好的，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说他其实在艺术上来讲，价值不能说没有就很有限。OK， 那可是到了但是在当中音乐却有很大的一些进步当时所谓的贵格利圣歌那它是一种崇拜的圣歌，那它引入一些和声，然后但是它的比较强调是说那种很高远飘渺。有没有想放这 DVD 如果去查一下就可以有它基本上就是它要强调说人和上帝是很遥远的所以它要唱得很那种就是语音缭绕那一般人是唱不出来的。然后大家听到之后会觉得哇，上帝好像离他们很近然后就说好像是在领上帝光临一样。而且贵格利他本身也是一个很有学问的人，所以他自己也开始发明一些记谱法，这个和现在谱不一样，它只有4条线然后但是你可以看有点像豆芽菜的东西，不过不是完全一样就是慢慢从这里面发展出来。好，那这些我就不多讲了。那后来呢，还会有一些改变，是因为那个古希腊哲学从东方传回欧洲，所以我这边这一张图主要讲说，我们在之前有讲过哲学怎么这样跟基督教思想合在一起，要到这里可能才会比较完全清楚。因为在一般的问题里面呢，它通常会有2类的东西，叫一个实体界，一个现象界。就是说实体的东西的本质是什么？现象界说那个东西在这里。那柏拉图主义呢，它主要是认为说这个现象界都是一个影子，那实体界才是真实的。什么意思呢？像说我举个例子，叫好人，世界上有没有好人？应该有嘛但是什么叫好人？你说，圣诞节是好人，可是真的是吗？我就说，我说我们因为它每一个部分，是不是都是好人？这样好像又不完全是嘛，因为我们是罪人，对不对？那这样的话，那我们到底有没有好人这件事情呢？说你看每一个人，这全教会没有一个好人，都是罪人。那这样的话，我们到底有没有好人这件事情？那这柏拉图主义就是说认为有，还是有个好人，只是说我们现在没看到，但是他还是有，能懂吗？然后，但是亚里士多德主义就不一样，亚里士多德认为说他只看现象，他觉得说你这些人里面没有就是没有，所以他说这里面的现象呢是要借由研究自然界而得到的，所以它是由下往上的，然后柏拉图是由上往下的。那这2个就是中世纪的思想和后来文艺复兴思想会冲突的原因，因为他的思想的观念不一样。那以信仰角度来讲的话，在早期的时候是比较接近柏拉图主义。这柏拉图主义这样会有什么缺点？就是说你这样会认为这个比较重要，这个都是影子。
那这样的话，你就会想要把真实的跟世俗的就把它分开来，对不对？属灵的，因为属灵是真实的，世俗的是影子，所以比较不真实，所以你就会切开来。所以为什么中世纪会有这种修道主义啊，或者是这种方式，就等于说那属灵和属世就二分了，因为属世是不好的。但是等到亚里士多德影响文艺复兴之后，就把这个属世部分又把它提升，比较强调人的价值，比较强调事物，比较强调科学，这是从下往上的。到后来就慢慢把这个属灵的东西越来越干掉。所以如果说你了解这整个大区分的话，你就会知道整个信仰在中间有扮的位置。那基督教信仰是什么呢？基督教信仰是我认为是这样，像那个 U 字形的哈，因为人呢是按照上帝的形象和样式所造的，所以说上帝是实体，人是他的形象，这是符合圣经的。可是并没有因为这样，所以人的价值就没有，懂吗？而是因为上帝甚至借由耶稣基督为他受死，而将他带到上帝面前来。所以这两个实体界和信仰界怎么样合为一，在基督教里面是借由耶稣基督的十字架来完成。所以耶稣必须是神，他从上面下来，他必须是人，把人从下面带上去。好，所以这种东西连接在一起的。如果说你了解这件事情的话，就知道为什么耶稣基督人神二性很重要，和真正哲学的关系。但我这边没有办法全部仔细的讲。但是对于